曾想过躲进别人温暖的怀中，可是这么一来就一点意义也没有。我的高尚情操不断一直提醒着我，离开你的我，无论过多久还是会寂寞。别对我小心翼翼，别让我看清你，跟着我勇敢地走下去。别劝我回心转意，这不是廉价的爱情，看着我，对我说真爱。